一周要讲的大概是跟角度有关的东西啊。那今天总共有三个章节哈，前两个章节呢哈很简单哈，我相信大家都高中都学过哈，甚至国中都学过了哈。那第一个啊，什么叫做角度啊？那这个角度呢哈，大家知道哈，你有两条线啊，两条线啊，构成一个夹角啊，这就是角度啊。那这个角度呢很简单，你要比大小，就把两个叠在一起啊，就像这张图啊，蓝色跟红色叠在一起，就可以知道说啊。一看就知道阿尔法角大于贝塔角啊，这个都是已知的基本常识啊。那角度我们分成几种啦哈、啊，第一种啊，特殊的一个角度就是直角啊 ，right angle 就是所谓的直角啊。然后呢，这个角度呢哈、啊，在我们做三角函数计算里头非常的重要，对不对？因为一个直角，你就可以去定义什么叫 sin， 什么叫 cos， 一样后面会讲到哈、啊、tangent 啊，甚至它相关的函数啊。OK。那 acute angle 呢，就是钝角啊，就是它的夹角呢大于我们的直角啊，叫钝角啊。那 acute angle 呢，就是我们角度小于直角啊，叫做锐角啊。那另外一个叫反角呢 ，reflect angle 呢，就是我角度大于180度的这个角度呢，就称之为这个 reflect angle 啊，反角啊。这个应该都在你们国中都学过了啊。那角度的相等呢，啊，你可以看到这个红色的蓝色的这个夹角呢，跟这个红色这个虚线的这个夹角都是阿尔法角啊。当两个角度是一样的时候，你叠在一起的时候就一模一样，好，这称之我们就称之为角度是相同的啊。好，那当然在这里头要讲到角度的定义啦啊。那这个角度的定义呢，其实你们很早就学过了嘛，但是到高中的时候才开始有稍微有一点这个比较正式一点的一个定义啦啊。那什么叫角度呢？我们来看哈、啊，假设今天我们画一个圆啊，画一个圆啊，那什么叫做这个蓝色夹起来是阿尔法角呢？啊，很简单啊。所谓这个阿尔法角它的定义呢，是我的 AB 弧长啊、除以我的这一个半径长啊，所以呢，其实呢，你可以看到这件事情，阿尔法啊，我们所谓的角度其实是长度除以长度啊。那长度除以长度的意思是什么？也就是它是没有单位的。事实上，角度是没有单位的哦、啊，它的本质是没有单位的啊。那当然，我们后来当然我会给它一个这样子，你为了要做一个表现，你不要写一个数字，觉得怪怪的啊。所以我们就给它好，这是几度啊，或者几个 radian 啊，几个，它的进度是多少，或者是角度是多少啊？但是呢，它本质上它是一个 dimensionless 的一个东西哈、啊。那这个阿尔法定义成 ab 除以 r 呢，这个东西就 ab 弧长除以 r 这个东西，我们在后续啊，微积分、应用数学啊，甚至高等物理数学啊，很多时候呢会用到这样的一个定义啊。OK， 好，那再来这边就很快了哈，这边你都知道，我就很快的讲了哈。那如果以 radian 哈，以这个进度为单位的话啊，那我们的直角哈就不是90度了哈，你们熟知是90度，我们这里用二分之派啊。那45度呢，就是四分之派啊，这个都知道啊。那假设我今天角度旋转是往负的方向走啊，负的90度，我们就定义成负二分之派啊。那负的这样走45度就是负的四分之派啊。那另外一个呢，你也知道的是啊，比如说像 A 这样，假设这个角是一个平角这样子啊。180度啊，那怎么定义成派啊？那走负的当然是负派啦啊，就阿尔法跟贝塔，一个是派，一个是负派啊。那你也可以看到一件事情，就是假如阿尔法这样走超过180，多走了一个45度，变成四分之五派啊。那其实它夹的角呢，其实跟什么一样？跟我走负的啊，负的四分之三派啊，其实是一模一样的啊。好。那我们角度呢，可以让它超过2π哈。比如说以这个例子，我转了一圈